陪着我在这探的你，耳朵的太熟悉，我没那么钟情到我的那个人心里。我凭什么说？你说你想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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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得快要疯了。你别再气，你凭什么说？或许睁开眼睛，还有再爱一次的勇气。后来才让我明白，原来我也值得被珍惜。我一直都想对你说。